盒子蛋糕，还有小媚娘，还有一个这个是，梦龙雪糕的那个卷儿。里面是肉松的，蛋糕盒子。蛋糕，今天吃烤肉鸡翅，感觉蛋糕里，拿着鸡蛋烘烤好吃，可是没有上去，太好了，上去。
呀，这底下还带。里面是红豆。肉松八倍，这是那个香葱的那什么盒子吧？好多啊。